宝石和小鸟。岩石堆里有一颗宝石，它想离开这里。它努力地向上钻，身上都磨破了，终于钻了出来。岩石堆旁有一只小鸟，宝石和小鸟打招呼：“很高兴认识你，我是宝石。”“很高兴认识你，我是小鸟。”“你真的是宝石吗？”小鸟问。“为什么你身上有这么多土？”宝石低下了头。“没关系，让我来帮你。”小鸟把宝石放到了小溪里，宝石被洗得干干净净。它在阳光下发出了耀眼的光芒。